Pillow，P-I。好有功。丁丁，你周深都比朱校长来的还早啊！能多背就多背一点嘛。那么刚上来你就脱袄子不能啊！就是要保持这种寒冷。Later。哟，教室温度高的嘞，来做套数学题，凉快一下。哟，你9题好变态呀！对呀，这题先放好，坐后面呢。丁丁，老师说先不写这道题。不，我一定要把它做出来。 Later。最大值1/12，算对的。啊，你真做出来了！是呀，我奖励自己玩一下立体写作。啊，这个算什么奖励啊？哎呦，午休喽！丁丁，你休息会儿吧，都做一中午，你中啊？也是，那我做一套生物放松一下吧。啊。什么味道？我冲我打算透透气。不要。感是指什么呢？它是指感觉的一个转化、迁移。比如说，我一定要保持清醒，认真听课。看一下这句话的用法。都醒一醒，把这些分一分，看你们困呢。哇，全买无糖不喝糖哎！我妈给我买过这个金小薄荷味的，吃进去的一瞬间就超级冰爽，凉意都冲到脑子里了，含着吸口气，秒变精神。哇，这个鸡爽棒柠味又酸又甜，像喝了冰柠檬茶一样。这也太带劲了！4节气就过来了，都清醒了吧？最后2节搞个语文考试。好，没问题。最后20分钟了啊！丁丁，你咋还没开始写作文呢？都快交卷了。写这么快？好，停笔了。哇，去极限挑战啊，丁丁！丁丁，能不能借下你口红呀？可以啊。你这是干嘛呢？买小样补充症状啊，一样的品质的价格便宜多了。你是懂省钱的。那可不，我给你找来镜子对着涂吧。哎呀，你直接用就好了呀，我怕你会介意嘛，我就自己看。哎呀，不用不用，我这还有别的颜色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可以。Day 2。别客气，随便点啊，今天我请客。那我要一个泡菜勺粉肉丝，我点个番茄炒蛋。那我就要个地三鲜。我也想吃一个。哎，等等，怎么点来点去加起来都不到100块钱啊？你们可别帮我省钱，我拿这个找你们可帮不上忙啊。服务员，刚点的都不算，我记得小虾吃虾，点个虾吧。然后小鸭吃牛肉，来个番茄牛腩起，然后再点个鱼吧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Later。再点个不用外卖吧。啊，谢谢啊！你们点奶茶干嘛？你都请我们吃饭了。对啊，我们就只能请奶茶了，不白请。就是谢谢。吃吧。哎，小七，抽纸是不是想麻了？我之前用完不是老说你的吗？这手哪有吗？哎呀，没必要一起买了，拿着。你想干啥呀？怎么这么多东西啊？这是我在抖音商城618好物节囤的围绕抽纸，湿水不易破，柔软亲肤，性价比高，现在很划算，一件立减，便宜没门槛，算下来1包才1块多。我也要去看看。点618逛抖音商城或点评论区都能直接充，还能每天抢限量神券，再领券更划算，省钱又省心。过了这春就没这店了，赶紧多囤点啊！趁活动囤货，还是丁丁会省钱啊。丁丁，你这演唱会门票2000块钱啊！平时精打细算的，看演唱会这么舍得，这叫该省省，该花花。好不容易能看偶像，当然必须是内场的了，这成什么料一点？必须花在当然上。应该还是你花钱。妈，我下午出去跟小杨玩，你今天的寒假作业写完没有？出去玩？哎呀，那个我明天再写吗？我明天写6页。不行，今天的3页就得今天写。字帖亮了没？没有。那你还好意思出去玩？你每次的寒假作业都赶着最后2天写。过年时。土豆，是土豆皮。你今天寒假作业写了没？哎，这大过年的谁写作业？让孩子多玩2天吧。对呀。哎，好吧，那你过完大年初3再写啊。你这几天就好好玩呗。再来。土豆。你又在那边喝饮料，跟你说了，小孩子不要喝饮料，烂牙齿。多喝白开水。过年时。学习的时候可以把它改。那我们平常还有微信太好了。你喝那么多饮料还吃得下饭呗？大过年的孩子乐意咋喝咋喝呗。喝呗。对呀。Tomorrow。那丁丁，你这几瓶饮料赶紧喝了，不然都放没气了，浪费了。学生时代，你以为的自己。第1名丁丁，大家掌声鼓励。8分15分。还有我。都排队了，都会讲到的。小蚯蚓问他妈妈：“爸爸去哪了？”小蚯蚓妈妈说：“爸爸别钓鱼去了。”实际上的你。下一个。你没说，你发说2下。他你搜一下。下一个。
可我觉得这个眉毛画的还不错哎。谁啊？你之前画的。好烦呀！怎么大四还这么多课呀？哎，你再坚持坚持嘛，还2个月结课了。我们大一就在这两个教室了，大四还在这两个教室了，怎么办？可着我们这届欺负呀？我们怎么都这么倒霉啊？你这么一说，我突然觉得好烦。真烦！走吧，这么热，谁去谁去？哎，烦躁唠叨10几分钟。哎，到饭点了，我知道有一家鸡肉堡特别好吃，要不要去吃吃？好好。吃个屁吃！一天天这么多事儿，烦死了！下午还要开学校的就业指导会。 Tomorrow. 哎，弟弟，你出生会看了多少人次？我基本上全都看了，跑了一天，我脚好累呀。哎，这是你新买的吗？我之前也想买足浴器来着，但是好费时间，我没买。哎，这个是贝斯 G5 Pro 足浴器，它水热的很快，10秒就出热水了，一点都不麻烦。而且它的脚底按摩方法设计非常舒服，就是要很多玩家涂上脚。那我也要一个，快把链接发我，我也要发我一个。真后悔来了什么破学校啊？选的什么破专业？现在大环境这么不好，哪能找到什么好工作啊？真是都别活算了。爱丽丝在寝室吗？你帮忙催着爱丽丝把青年大学期的截图交了吧，我给她发消息一直没回啊。海洋，你去说吧。啊，我不敢了，我跟毛毛说。爱丽丝，又激动啊！你能不能收收你的东西啊？真的很乱。不是，我在我自己位上拆的，而且我弄完肯定马上收的呀。这些都是品牌期的新品，那给你们用啊。谢谢弟弟，爱死你了。这点小恩小惠就把你们打发了。行，那你也别要了，那我再给你吃。 The next day. 姐妹们，我出去一趟。爱丽丝，你这打扮干嘛去啊？有个自媒体公司私信我说我蛮适合当主播。爱丽丝，你别被骗了，不要乱签合同啊。丁丁，这人是不是见不得我好啊？ Day 2. 怎么会这样？我的人生完蛋了，我看不到光了。说点别的签合同啊？咋回事啊？姐姐，你懂得多。我那个公司本来答应我每个月保底5000的，是不是后来发现被骗了，想解约还赔违约金？是。说吧，要赔多少？这样吧，我帮你赔了，就当借给你了。我有你大牛做吧，这是一软吩咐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，正好我明天有场直播，你来帮忙，我带你。没问题。我也可以帮忙。我也是。那豆豆，你明天帮我打光。OK。包在我们身上。 Tomorrow. 把小关小猪点起来。对的。主播用的什么这么长这么傻？就是这个全密哈宝子。1号链接刷起去买。对的。 Later. 拜拜。 OK 了，说大家了，是不是光打得超好？你嘴巴一直都是反光亮亮的。那是丁丁嘴巴本来就亮，你看不打光也反光的。哎，怎么做到嘴巴一直都是亮的啊？就是用了这个 MAC 的全新反光镜唇蜜啊，涂上嘴巴像玻璃一样闪闪亮亮的，还特别滋润轻盈，一点都不黏腻。你看我涂的这个226当红镜，是不是像冰透红茶一样？还有这个228综上镜也很上镜，221钻光镜也超好看，用来叠涂超闪的。这几支感觉好适合辣妹啊！对呀，正好我觉得这些色号都很适合你们，都送给你们了。谢谢我了。对不起，丁丁，我之前不应该那样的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不都过去了吗？哎，找工作真的太难了，面了几家都不合适。我再也不能找骗子公司了。那个，其实我准备自己开公司了。爱丽丝，你跟着我干呗，我让你成号。真的？真的。然后想一个豆豆，你们也来呗，我你们开。